继续考照阮将来的路途。阮若是遮也要纪念阮的兄弟姊妹，无论是有病痛、有挂碍、有过门牌，也是工作，家庭中有遇到困难的，恳求上主施恩保守，用你大宽容的手，扶持早日脱离所有的苦难。过程中，犹原领受你满满恩典甲同在。主啊，暑假也已经结束，所有的学生拢恢复因学习的生活，因为医疗的一切的供应，互因拢会当及时来注射疫苗。也恳求你带领，互因新的学期会当安心来学习。也恳求你，今仔日透过唐牧师的讲道，互阮对你的会务中得到新的成就，互阮的身心灵拢通得到平安。最后，阮要将下面的时间将献交托伫你的手中，愿今仔日的敬拜成做安康的一个献互你，求你感纳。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另外对赞美，来这个下面的诗语，圣诗750首。孝念在世主耶稣，生活谦卑朴素，无穿汽车的衣裳，头壳无底免流，救主基督大灵魂，正做目光身份，为着替我开活路，临到世间受苦。愿君前尊主耶稣，尊名受大称号。以罪人主点世间，互人享受平安。恩典无限个天堂，互人得着永安。我主真水的脚步，我愿行主的路。咱大家来看上帝的话，今日看经节记载的新约使徒行传第2章40、30到47节。新约使徒行传第2章40、30到47节。第话汉语本记载新约136页，和合本记载166页，中文译本是189页。
人拢自觉伫所在所有的物上加用，佫袂有散家业，照别人所欠用，分互因。日日人心拢有伫殿内，家己人家百饼，用欢喜诚实的心来食，学了上帝，也得到正百姓欢喜因，注重得救的人，日日加添予因。以上。感谢今日谭牧师伫咧所讲的题目，理想的教会，咱请谭牧师。平安。真欢喜再去咱个宗教教会这个敬拜所。本是顶礼拜，迄阵啊咧，咱系气象甲你报告个这风台个真准对南部对南部一直去北部咧吼，正中这个台湾所以说是我真正迫切咧祈祷上帝吼，这个风台转移着，莫影响台湾这个所在。所以是安尼祈祷吼，如果信息无够咧，甲咱牧师讲啊，这礼拜我莫去啊，我后礼拜吼才来安尼吼，结果风台转无来，风台有开吗？顶礼拜我去台中吉隆教会，本来是讲趁做这个年假，阮小弟拢伫南部，所以两个小弟拢去个台中台里如风，伫遐来会面，按几啊天时间，拄我隔壁我大个教会，我大个厝隔壁伫七重教会吼，一个会友过身去。打电话我讲爱我甲伊处理吼，你真早就甲我讲了啦吼，我若是万一爱我来做主，甲伊处理代志，我提早转来。伫台中迄中间接到即个滨东社上教会一个长老这是咱教会即个亲戚吼，伊捌做过伫过去做过立委，伊会人做过30个即个市议员，打电话我讲陈牧师咧。退休了，敢若加足无用，我退休比无退休较无用吼。实际有影，不过今年拄这疫情的这个点吼，所以我算是做总会的这个退休会长，今年拢也无法度担当吼。本来伫10月份的月底要伫这个四罗顿邦桥迄个饭店举行年会，嘛是因为这个关系，所以就暂停停办。安尼明年再来办啊。所以现是有这疫情的关系真侪活动拢停顿。但是教会会友有时咱去关心，咱嘛是继续伫遐甲伊斗帮忙吼，斗帮忙。所以顶礼拜四嘛是一个会友，本来较早是伫南门教礼拜，真久拢无得去，搁4个去啦吼。今日甲即个。查某囝吼，惊只有第2后生伫台中，有咧做礼拜，这个拢无，所以找无人，找无牧师甲伊主持啦。所以这个众议社应邀众议社这陈长老就敲电话甲我拜托，讲是毋是我会当来斗帮忙安尼吼。我讲迄工作无啥代志，讲会使啦，我拜四来甲你来处理这种代志。所以讲，拄过拜四，搁后礼拜拜四拢有这工课，小斗帮忙吼。所以是安尼嘛，感觉真正欢喜吼。本来昨日去住这个摩的啦，第2摆的这个有风箱，昨发烧，所以我就求上帝讲，我第一遍做是拢无感觉安怎，我第2遍呢真疼，昨个发烧，头安尼真重。我讲上帝，我明仔载去工作吼，拜托安尼，互我明仔载莫烧吼，若要烧后一烧要紧啦，嘿啦，慢一工莫，慢一工烧要紧啦，不惊莫。
所以今日这开始拢真轻松啊，真正拢袂烧啦吼，咱感觉无代志安尼吼，所以感谢主福啊，今仔日真平安，也来到咱的教会来带咱大家敬拜上帝。所以多谢咱教会番这机会，今日是咱拢知影为了新竹圣孩园的这个福音主日直接来大家感谢各位。不嘛是继续的为着咱这个教会做必要这块装备训练，而且的关心。先继续为这间校院长来这遮支援，因遮所做装备为了教会需要来做真要紧的这装备事工吼，来添祈祷。毋嘛一定做真好的工作，继续添大道经费上需要，那么继续该支持，继续该支持。所以再去通过这个机会，用咱做所读这段经文，咱珍惜的一段啦吼，就是从来教会开始。是教会时所发生代志，所以才用这题目，就是讲理想的教会，用这将做题目，甲咱大家来三个思考。我想咱大家人拢有理想，比如讲一个青年人，伊结婚了的时，伊嘛真毋茫讲，甲伊的父亲人，甲伊太太甚至新的家庭，伊个家庭将做一个真理想的家庭。所以大家拢真理想化，伊人生伊各样真理想。虽然咱的教会不是牧师也好，董事也好，兄弟也好，咱拢真期待讲咱的教会会能成做一间真理想的教会。咱要做会能成做一间真理想的教会吼，伫圣经内面有真正确的答案。咱早起所读这段经文，真清楚甲咱讲起，迄个拄开始成的教会非常理想，因为这个教会并无像今日有个教会安尼起甲足水，外观真水。迄个建筑的美丽堂皇，设备真好势吼，一位内面冷个空调设备拢真好。但是当初的教会并无这设备，我认为伊也嘛真简单，说来嘛真简单有一个空间伫遐人住的，伫遐来做礼拜，学了上来就好啊。迄阵的讲道的这速度啦吼，嘛无像今仔日这牧师都爱。是要学毕业都要读师人毕业训练偌久，还要考试来做一个牧师嘛无安尼。所以当时遐讲道嘛无像今日有真正侪遐参考资料去参考，当准备讲道片，嘛无啥系统学学，嘛无啥款规学学，也无啥什么学，拢无完全无，嘛无设计学，原则设计。所以当时的遐速度，当时会有通做。通食了当时真要紧、真好，耶稣基督会见证人。当初的教会遐尼理想，当然有因为这个原因啦。
所以早起咱要通过这段经文，咱三个学习，要讲出一间理想的教会技巧有规范的因素，啊，而且咱通看通找出吼。头一个会当做一间理想的教会，头一个这个因素就是什么？就是昆读圣经啊。因为圣经而且摆做，我甲摆做头一个要紧的。40个月也无吃，哦，也无吃，哦，伊禁食祈祷，也魔鬼来甲伊试探，吼，来试探。所以讲，迄个时阵头一个魔鬼所害，吼，魔鬼所害这个啊，这个事情，就是讲，伊个人，迄个民生，就是伊迄个实际生活方面的，就是要紧的这个物件。因为40日无食禁食，8日要，所以这个8日要都爱食物件嘛吼。所以食就讲这伊上头就上要紧的问题。所以魔鬼来试探耶稣，用偷窃迄个食的问题来试探耶稣。伊讲你8日前要，哦，要个容易挡袂牢。你若是上帝囝，你用将这食了变碎变，先解决你要的问题。所以用食来试探耶稣。不过耶稣也个应答啊，伊并无讲为了我现在8日也来解决这问题，伊无咧。因为人的话毋是挖苦饼咧，是挖苦上帝是所出农村的话，对上帝是所讲农村的话。所以这个上帝话上较要紧。因为伫咱这所读圣经第40节迄个所在啊，哦，40节来讲，伊讲这个常常专务使徒的教师，哦，常常专务使徒的教师。啊，使徒就是耶稣学生，啊，这耶稣学生所教示是啥？伊教示因家己意思。使徒所教示的话语，就是当时的律法，摩西五经遐落来找，啊，是耶稣基督所甲因交代，应该互人知耶稣所讲的道理，即耶稣的话，上帝的去讲最要紧。所以这就是上帝的话语，伫咱基督徒生活中非常要紧。所以昆读圣经是讲出一个真要紧。哦，在那边做一个理想教会一个上要紧的因素。所以耶稣讲，伊是牧者，咱是羊。哦，伊若是牧者，咱是羊群。所以耶稣讲羊有2种的羊，一种是山羊，一种是绵羊。因为马太25节所在遐讲，耶稣讲主过来是要将这个羊分开，有山羊有绵羊，该分开啊。因为为什么讲爱分开？因为山羊甲绵羊因的属性无共款，哦，因的属性无相像。山羊爱徛悬的所在。伫遐发号施令啊！哦，啊，迄个绵羊是啊，踮伫低所在，哦，真温柔温顺。迄个山羊有角，迄个角进来会伤人，会伤人。不过这个绵羊以前顺服会听牧者的话，因为牧者叫伊去东去东，叫伊去西去西，所以顺服的这个牧者，而这个这命令会指挥下面。所以耶稣你讲。伫教会要人成功、教育发展吼，要讲一个理想教会，就爱顺服上帝话，爱讲到是咱像绵，这个遐尼单纯、遐尼顺良来听指挥啦，都爱同心合意。因为这个同心的人才法度顺服主耶稣的命令，同心的人才能同行，因为同行才能同心拍拼，共同来推行咱的事工，达成咱的愿望、咱的目标。所以这个同心合意听主的话是非常要紧，所以这讲出咱教会复兴，讲咧理想教会头一个因素，爱昆读圣经啦。那这基督徒对圣经无注意，捌读圣经吼，其实这个基督徒的生活、伊性命有问题，已经有病。所以昆读圣经是讲做上要紧的关键。那第二，充满听心。咱看40、50拄仔所读的。哦，40、50遐，迄个所在，互咱看见一个真理想的教会的因素，就是讲充满贴心、互相帮助。啊，迄个有无相通，有帮助无即块。啊，捌听伊即个韩国一个牧师，伊咧做见证，
伊讲伊的会友一个会友呢，有一天真无拍算着讲，因迄栋厝拢火烧去，规栋厝拢烧。所以听这个消息了，赶紧去迄个所在去看，其实已经上帝咧拍火，但是已经无法度用煞烧了。但是通感谢上帝是讲，迄个中间有真侪人死伫迄个火中间，但伊即个会友即个姊妹伊就中过生下两个后生，所以三个人拢真平安，敢厝烧去人拢平安。所以这牧师带着姊妹甲两个囝、两个后生伫遐祈祷，为了上帝留因的性命来感谢上帝。甚物伫遐带来吟诗，做咱所吟的第一首诗。伫遐带吟迄首诗，用约伯嘅互相约伯吞论伊的造即可能来勉励，用上帝的话来勉励伊来鼓励即个姊妹，就爱振作，爱伫遐呢勇敢起来。所以礼拜日即个牧师就伫礼拜中间报告时对会友报告桩代志。伊讲咱有一个会友拄着火灾，厝拢烧到无半项。所以等于讲做了，伊报告了是礼拜三有一个长老随时写一张现金的这支票，相当咱10万块的迄个钱额，相当代表新代表10万块，是条牧师讲，请你交我这个姊妹。特别有一个阿婆这个阿婆身躯86块。伊讲即我师傅煞去伊交互我，讲我叫我通坐车用安尼坐车啦。我倒转去我用行运动啦，运动嘛袂歹，对身躯袂歹，所以即个真少真少我手车钱，所以请牧师你安尼无去嫌听我摕去互迄个姊妹。有一个大生，伊讲伊去卖货，做2000多块的迄个钱安尼伊讲即个卖货按算要做我买车的这费用咱的姊妹需要，所以我将这个钱我先互这个姊妹去周转去活用安尼。所以会友大概一偌济讲，听讲迄天迄日呢现拢做有60几万做咱的代表60几万的钱额预算比买一个彩虹车迄迷信。足侪会拢去买日用品要食物件，泡面也好，还是其他好安尼通即个会当互即个姊妹经过即个真困难的即个几工的中间来帮忙伊。所以讲牧师就去到即个姊妹所在，甲伊讲你看，咱的教会就遮尔细的教会，充满一间有疼心的教会。所以教会虽毋是外观迄个美丽堂皇的建筑物。迄是教堂，因为教堂甲教会是无共款。相信咱的牧师，咱归相信教会是上帝所选调，这基督徒做伙上帝所选调基督徒做伙，这就是教会。教会是有活命，用死去走的。伊下个礼拜就是教会，但教堂是袂叮当。教堂是你提供教会聚会所在一场所。所以经过无偌久，即个姊妹邀请牧师甲过天都去因兜食一便饭啦顺续伫遐过一个真简单的家庭礼拜。即个姊妹后生就伫遐写一句写几讲火灾周年纪念感恩礼拜。火灾周年纪念感恩礼拜。本来我大是2层楼，怎变3层楼？本来厝旧歹。但是伊拢完全变新的，当然政府的帮助，佮家己提出，佮真侪人就来提供来奉献、捐献，互伊去起一间这样细的所在，所以满心充满来感谢上帝，因为上帝听，通过人互相帮忙。所以，一间理想的教会是充满疼心的教会，理想的充满疼心的教会。那第三。要讲这理想教会第3因素，就是当心祈祷。当心祈祷，伫《使徒行传》第1章14节，《使徒行传》第1章14来讲这人甲几个负责人，以及耶稣的老母玛利亚，甲耶稣的兄弟，当心合意，迫切祈祷。这个人，这个使徒甲几个负责人，耶稣的老母玛利亚，甲伊几个兄弟，拢伫遐当心。
合以逼切祈祷。咱看韩国迄个顺福音的中央教会，因为牧师赵永基最近过身去，所以因的会友无人讲70万，也人80万。不过是70万、80万是现在全世界上大间的教会，信徒70-80万人啦。所以这个教会的复兴，毋是无因素的。因为我捌去参观，捌去遐聚会过，所以因的聚会就爱清场，这场了是拢爱离开，免个留伫遐，因为后场足常要伫遐排队，伫外口咧等，伫遐等摆特别是教会聚会在祈祷啊。所以迄所上用一天2小时，不时都有人伫咧祈祷就出现。所以无甲即间教会遐尼发展。当时有过来拄我毕业的实习生，伫要做传道，去请教一个即个卫斯理约翰牧师啊。即个卫斯理约翰就是迄个卫理公会创设者。佢也来请教讲，请牧师你甲阮指导吼，你牧会遮尔成功的秘诀伫什么所在？我你牧会成功的秘诀。所以伫遐牧师并来讲，即个牧会也无讲伫校咧教牧校拢无。所以牧师就带较后壁所，礼拜日后壁所来有一间迄叫做祈祷室。牧师带只学生去后面迄个祈祷室看，内面有几来回跪在咧祈祷。所以牧师就来讲，这就是我快乐的源头啊，是教会复兴的原动力。因为常常拢有我的会友伫替阮祈祷，替教会祈祷。所以讲，一日祈祷就一日快乐，若无祈祷就无快乐啦。所以祈祷非常要紧祈祷非常要紧。就是讲圣神充满的教会圣神充满教会。第430，彼得这边的讲道有3000人悔改来信主，个使徒有迄个医病会开的能力，因为教会有圣神的充满，所以当然就上帝的作为真中的来发生了。所以上帝的作为伫教会发生，迄个人结果是什么款？伫将近40，这个应该是将要40年前。我迄阵还伫台中中会，较早台中中会有一个山地部，因为中部中会今仔中部中会，即中区的布隆中会，较早是阮叫做布隆区会，我是伫玻璃区会的爱莲教会，有咱就现在有北4区、北3区即款的伊讲台中区、基隆区，台中嘛只区会的组织。所以迄个山地部，我拄是倒去无偌久做山地部部员，不是拢是原住民，信义乡甲仁爱乡，一个在原住民教会伫遐甲因辅导，伫信仰上辅导，伫查经，特别长老就去帮忙因的教会即个财政，因实是免理财啊，伊都有偌济真诶，开偌济真免去理财，即点较袂晓较袂晓。所以就咱平地教会遮长老较专家诶长老去甲因指导，要安教会这经商要安处理甲因指导因教，伫遐甲因教。迄个时阵迄阵都是，我想真侪人还会记得讲，伫即个苗栗造桥迄个所在一个基督山，迄个基督山当时足兴诶足侪人拢去遐咧祈祷咧我捌听过一个熟识同工咧讲，去遐来看咧实惊死人。迄个奉献是用茶毋是讲你听咱伫遐咧车仔金献金，你献金箱咧献。迄奉献是用布袋咧缀啦，用布袋咧缀钱。你看你奉献惊袂？所以当时咧伫信义乡某一个教会，遐中心人去遐咧追求圣神的充满，去追求信仰复兴啊。所以这个人去基督山训练了时基督时倒转去了就开始攻击教会，开始攻击牧师。讲这牧师是人选的，毋是上帝所设立，毋是上帝设立的牧师啦。这讲座拢是家意思，拢安尼拢这拢无效。所以遐礼拜煞，遐叫做带遐会一个会去边个所在，搁找一个空间伫遐做迄礼拜，当迄个礼拜才有效。所以伫遐教育分裂伫遐批评东批评西，所以造成足大困扰。所以教会就去中央反映。教会迄个中会就派我甲另外一个阮就去遐来处理样代志。所以伫遐处理遐问题时阵，伫遐我嘛伫迄个所在真正对遐人实是真正无法度去讲真正无法度讲这样代志。所以伫遐就毋是用人的方法，用人的法度甲伊说服啦、说服。
所以就用上帝的圣经，我先看迄个《加拉太书》第5章230。咱来看圣经。我讲你相信上帝，我是相信上帝话。圣经是上帝话，讲啊，你若相信上帝，请你来看圣经。加拉太第5章230。因为加拉太5章230讲啥？伊用圣神所结的果子，有9项：仁爱、喜乐、和平、吞忍、温柔、良善，信实、温柔、节制。所以用这个一人甲因探讨，用一人对甲因做一个对照，一个 check。讲你看，恁今日表现，恁所讲所做一切，伫教会的行为所显出的，恁所是迄个所谓基督上帝，基督圣神充满。恁讲你有圣神充满，既然圣神充满恁的时，恁应该结圣神所结的果子。因为这八教了过去，恁都是人下恁所做，所以无一人有喊嘛。你著批评当批评，所以著批评这个人的作为，魔鬼的作为，迄是上帝意思。所以将你家己意思当成上帝意思，这是完全唔对啊。所以你讲真正都爱伫上帝面前来逼着基督，爱悔改认罪，才会使。若无呢，恁个教会本来是礼拜迄个人，惊真少人，我甚至是分正结党。分裂去，所以你看袂人应用上帝，你会我看到咪笑，甲因笑，像教会人差哩，迄无团结，伫安尼好，冤家路是安尼吼，真无好看。所以讲，倒转是上帝话，对上帝来找出答案，对上帝来看上帝今咱做是啥物代志，所以这是上正确的。所以讲，当心祈祷，圣神充满。所以咱真细致，有些圣神还未充满，邪灵已经充满了，爱真细致这样代志，真细致的吼。过来是双重智慧，双智慧第40节，40节所讲的吼。咱在伫这个希伯来书第10章2节来讲，你唔通停止智慧，唔通停止智慧，像遐停止惯势人颠倒来彼此幻灭。既然在迄日君啊，搁较着安尼啦。唔通停止智慧，迄个书10章2节来讲，韩国有一个，我拄来台北无过时，台湾教会有一届培灵会请韩国一个金牧师来培灵，我去参加。迄个金牧师做一个见证，因讲因教有一个吼，当时迄阵是做这个海军的这个少将，拄礼拜日啦，讲拄礼拜日。迄个军中有一个真要紧的会议，调去会议。主持会议，迄个是中将、以小将。所以会议一半伊看时间这时间已经这10点啊，这礼拜先来到。伊就来讲报告，讲真实的我就爱暂时离席啦，讲啥物代志，讲爱做礼拜。讲即摆你开会真要紧啊！伊讲我礼拜较要紧，伊讲我感觉敬拜上帝先比这较要紧。伊讲你身为一个军人吼，你的职务是爱尽忠于国家吼，这个真要紧的工作，你竟然来要这个工作放来要做礼拜，敢毋对？伊讲我感觉是较对，因为我感觉讲这职务，伊讲我这条车会当卖挂，小将我小将当卖挂，但是我的上帝我袂当放下。所以说伊种就安尼明仔迄个，我来出去做礼拜，但礼拜三伊就开煞吼。但迄个牧师咧讲，经过无偌久这个小将并无用革职啊，等到真紧就升中将，所以无久升中将咧。伊讲迄个主席中将咧感觉真见笑咧，伊嘛是基督徒咧，伊讲平基督徒咧伊的性格表较好，伊的表现顶个人肯定，随时考试真好，真紧升中将。就是兄弟你看。这个立上做要紧做地的。我最近后礼拜4要去主持这个告别式，这个兄弟过身去，这个兄弟现在伊是带进的牧师的这个小弟，伊个太太昨电视中甲我讲，伊讲因家庭得到上帝的祝福，上帝赐福是完全为了伊阿公的问题，因为阿公将上帝做地，伊讲伊有买到，伊讲基督上帝讲，有法度去买到一架地，
哦，伊讲喏，我就买了一架地，我要奉献5分地，要献一半起来呢。伊讲毋是12人，是超过12人吼。伊讲我阿公就是迄个伫信仰上是遐尔主持吼，遐尔热心，伫教会摆做第一款人。哦，啊，阮遮若无做礼拜，无囡仔是若无读书咯，都咩好，都真花呢吼，所以无人敢无去教会。所以教会伊厝伊教一个上帝的祝福，伊讲这毋是买因做，是上帝。因为我的即款的，今日即个家庭就是我阿公底面的。哦，即个姊妹有5个后生，有5个囡仔，一个后生4个查某囝。伊的大囝婿即摆是迄个嘉南科大的副校长，嘛是博士嘛，真好，是优秀一个教授。啊，第2查某囝陪伴爸母无结婚，第3查某囝也是先来毕业，啊，则是剑桥教育系生活系30几档啊，哦。丈夫指挥太太弹琴安尼吼，伫服侍教会安尼，啊，不然要死，教无好死安尼，用住遐尼久。第4个囝婿是李胜雄律师的大汉后生去做医生，所以我家庭感觉真好，上帝互我恩典满满，是完全。即款的福气是我阿公互我的，所以因为阿公有这样好的信仰，所以我爱对阿公的脚步，所以信仰非常好。第二事实有影。因为即款的情形吼，咱的教会，我想咱本社会，咱爱去了解，敬拜上帝是咱非常要紧的一项工课，毋通忽略啦吼，毋通忽略。啊，第上尾一个第6项就是讲，俄罗上帝的教会，俄罗上帝教会就按吟诗的教会，因为咱讲基督教会伫咱台湾教是一个俄罗教会啊。韩国是基督教会啊，有一个酒鬼吼，伊就一个甲就啉酒尔吼，啊家庭真正无平安，太太一直就要甲伊离婚，啊囝就是作歹转安尼吼，在甲伊信耶稣吼，伊做见证，伊讲我的信耶稣是因为我隔壁迄个隔壁厝边吼影响了，讲奇怪咧，我若下班转来吼，啊拢听到隔壁迄个翁仔某囡仔在吟唱歌啦。伊毋通吟诗，讲唱歌，啊，上好，我真好，啊，不是你有去放个音乐，真好听咧吼。所以有一工伊就去因兜甲讲，讲伊请问你唱的歌，我外口都捌听过，是啥物歌？我这姓诗咧，姓乐，是教会，阮是教会会员咧。啊，看因翁某生活非常好，啊，非常温暖，家庭真和睦，啊，囡仔嘛真乖有礼貌。但伊即个家庭吼，酒啉转来，啊，就是冤家拍某，啊，就讲。隔壁是拢吟诗声，啊，阮倒是不时就讲破话声，吼，起身就我杀了牵，啊，雕了牵咧吼，紧刚刚，嘛是真老热。在我家庭这个家庭，啊，咱隔壁出来嘛，太闭起来了吼。所以讲，安尼讲隔壁这信仰所有较好咧吼，所以就甲因某讲，咱来去信仰所好无？讲你来咱像安隔壁人来信仰所无要紧，你来改变像隔壁迄个神仙的，我欢喜甲你去。真正去教会做礼拜了，改变伊的个性，酒无啉啊，所以家庭加足好安尼吼，翁仔某加足好，所以家庭开始拢和睦起。所以就学隔壁请隔壁这兄弟讲，你就较早来阮兜，来甲阮教吟诗啦，甲阮教阮即唱这歌咧吼。所以你讲一个俄罗上帝教会，拢想用这个音乐、用诗歌，俄罗上帝教会，将这一间真理想的教会啊。哦，性格。卖感动一人，来改变一个人。所以，这个咱在所读这段经文，这个6项就是咱教会将要复兴理想教会一个要紧的关键。啊，昆读圣经，充满听心，当信圣灵充满，常常聚会俄罗上帝。告诉咱来安尼，相信咱的教会要像啥？就47节尾啊所讲，咱所读诶。第47节尾讲，主将得救的人，日日加添福音啊！主将得救的人，日日加添福音。愿主所咱教会嘛，将一间理想的教会，咱同心来祈祷。天顶的彼岸的上帝，多谢你早起，互阮伫你面前，用这个时间上个学习。初来教会当时迄阵所发生的遮代志，或者教会当今日无限的教会，
当时教会会人针对阮的学习，阮也要像安尼，建设成理想的教会，就像圣经所记载呢，求你帮助阮，每一个阮拢会当照主的教示，会当困学圣经，对道理学习，互阮成为一个真勇壮的基督徒，互能圣灵的充满，要充满阮的疼心来照顾阮的厝边、阮的周围，关心阮的社会、阮的国家。然后圣神的感动，互阮各个开力，到处来为主你做美好的见证。然后阮的教会也相互聚会，同阮的学老会当做主你好的见证，引带各一人来认捌你。愿祝福愿你所阮的教会，甲所阮每一个人。安尼祈祷感谢，奉耶稣的圣名，阿门。这条咱三个来念回应的圣诗，圣诗257首，圣诗。好，咱来看迄个圣经学院的影片，吼。敬听的牧长兄姐，大家平安。对旧年到今年，咱深深体会到，亲像诗人所讲的：“我靠耶和华比我靠人较好。”丰盛的时阵，上帝同在；不足的时，上帝有缘同在。伫圣经学院的奉献主日，感谢咱兄姐过去的支持，也请恁继续关心甲带导。教育是圣经学院上重要的使命，提供课程，互传教者、信徒来培训。互传教者、信徒来培训。我拢有得到新的想法，也得到新的眼光，真感谢圣经学院的用心，互我伫遮上课会使心灵得到安息。身躯嘛得到发展。当5月份疫情爆发的时阵，咱真紧就将课程转做伫线顶，互老师甲牧师伫过程中间经验到上帝的恩典是何等的宝贵甲奇妙。今年咱特别用大灾节期做主题，提供信徒灵性的操练，通过艺术启发人的日常生活。伫教会牧养的时阵，会当运用咱的目睭来看，甲主同行的路，学习自我的觉察，提升灵性的需要，互咱体会到上帝创造的水。咱嘛特别为着教会规划灵修会、退休会，也有中级的训练逐款的装备。互咱兄姐伫意伫灵修，伫基督的圣神的光照下底，更新生命。圣经学院正做上年大学的总校，协助分校推行逐款祝福长辈的宣教活动。这几年来，圣经学院的信徒服务中心不断地更新设备，希望提供正教会兄姐一个合宜的场地，通好使用。咱有真侪无相款的场地，伫遮会当进行多元的训练课程、信仰的活动，包括野外礼拜。咱嘛会当举办国际性研讨会的场地。这是咱嘛会当举办国际性研讨会。相连教会兄姐所服的。伫今年，通过因的支持，咱互即个教室成做一个新的教室，继续互兄姐伫遮得到灵性的成长。新的教室继续互兄姐伫遮得到灵性的成长。董事会通过详细的规划，将已经6年外无使用的游泳池改做多功能活动中心。
名叫主圣馆，意思是来建筑新城的建筑，提供教会机构来开会、聚会，举办6项的宣教活动，要互兄弟姊妹来结连，达到圣道相通的意义。今年拄啊好总会年会的需要，咱就提供一个适合的会议场所，互咱的议员通好来使用。上重要的是为着需要大岛关心。对于5月到7月，因为肺炎影响来停办真侪活动，咱收入减少300万。新学期的课程，请兄弟加入圣经学院的网页，也是脸书，通得到上新的消息。针对中级信徒的灵命培育，提供无上款的课程，由年度时间研讨会、祈祷训练、培灵会等。咱学院有真侪已经超过50年的教室、宿舍，期待伫将来通收建。2021年，经常费需要6756万。虽然学院甲教会兄弟拢受到肺炎病毒的影响，咱做伙伫祈祷中大岛，无论是顺利还是困难，继续用性命做见证。请恁为圣经学院大岛甲奉献，阮会继续努力侍奉。愿主祝福大家，感谢主，感谢恁。愿主祝福大家，感谢主，感谢恁。咱的灵会的圣诗270首，圣诗270首，由主奉献教会，顺利完圣手，用你活命有力的话，感化正常享受。给阿来临。
下面我来报告，请咱先开首歌。咱看在这边报告事项第一项，这礼拜是健康行医方面，做这礼拜学校，卫生关键的牧师前来请安建设，请兄弟关心代祷甲奉献，共同参与事工。第二，9月22，咱已经完成3楼教育馆的建筑，感谢小妹14陈松兄、林长老甲兄姐共同合作整理，做好。第三，新安讲北京的手册已经订到，有需要的兄姐，咱下后壁咱来家己来处，来批。第四，全国疫情对9月20到10月开始元拢维持一个警戒咱请兄弟共同遵照防疫的安全的相关的规则，咱来彼此守护。同款礼拜进行实名登录，量体温，手顺酒精消毒，大自然。第五，大学财经研讨会，咱要进度来书阅读的方式咱是英文内容来搭配主题查考讨论，咱请兄姐作为来宾，甲指导建设性命。再来，咱来看各水平的部分，除的活动主日上午6点，生活的练唱上午8点45，拜四财经分享上午6点，拜五财经研讨会下晡7点半，喜乐小同款无定期聚会，学经中间的部分咱来看来，健康厨房的部分，今仔日交代是应庆节，插尾是红烧肉，清扫是月圆节，后礼拜讲到林牧师书会依然执事，苏婷小文老师，领唱李良兄，出现小妹执事我本人，交代是天荣兄甲文荣兄，插花是小妹执事，清扫是小伙姐。顶礼拜因厝甲防疫统计的部分，有出入的，咱较请咱甲向会计也是出入来订正再来，咱来看本州经过的部分，咱先开就过后壁面我用台语汉正读解，咱用自甲台语读2摆，华语读1摆。这个人甲过来福音人，以及耶稣的老母玛利亚参伊的兄弟，即拢共心全无祈祷。使徒行传第1章14节，咱做来看。这个人甲过来福音人，以耶稣的老母玛利亚，参伊的兄弟，拢共心全无祈祷。使徒行传1章14节。以及耶稣的老母玛利亚，参伊的兄弟，拢共心全无祈祷。使徒行传1章14节。这些人同着祈求妇人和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并耶稣的弟兄，都同心合意的横切祷告。使徒行传1章14节。咱游玩咱用拱手来互相平安。平安。下面来做情况咱请陈牧师来讲道。
主怀主政老王的上帝，正百姓是去面前并且对伊求讨。我哋圣神有同咱最工来行咱的教会，为亲自来教示阮明白伊的旨意，较清楚伊的话语。我哋阮教会这事工推动祈祷，愿意帮助，这同工有志气力，规个各种责任，我哋教会伫遮通继续行去。也可能为阮的兄弟姊妹身体欠安，有伫处理疗养，有伫病院住院，求你赐我帮助因，通过各面的治疗，让帮助因的身躯，可能就替咱日日做勇敢。另一种倒摕你的囝儿，也求你圣神感动因，救醒因。今日有人因为疫情关系，也毋敢来教会来求助人民。望赶紧互这疫情结束，互阮台湾的社会、阮的国家、阮的教会人恢复正常的生活。愿主赐福引带你每一个百姓，伫阮周边的生活、伫个人生活，有你甲阮同在。愿主你赐阮大家来感谢阮伫你面前奉献、甲敬拜。安尼祈祷奉耶稣的圣名，阿免。咱三角来吟上行388首，荣光归圣父上帝，荣光归上帝，圣父上帝，荣光圣子圣神三一上帝，早伫地，现在伫地，将来也伫地，无穷无尽。阿门，阿门。唱煞了后，咱请陈牧师带咱来祝祷，请大家三角来吟。咱愿大家得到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听从，领受圣神因带帮助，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免。请坐列个议会。